我每天去学校，每周在意大利饭店做2、3次工，同尹东谈论书和音乐，从他手里借来几本巴雷斯看，写信，同猫咪玩，做细面条，侍弄庭院，边想侄子边取乐，一场接一场看电影。阿绿向我搭话是6月快过完一半的时候，两人足有2个月没开口了。上完课，阿绿来我邻座坐下，手拄下巴，半天没有吭声。窗外雨下个不停，这是梅雨时节特有的雨，没有一丝风，雨帘垂直落下，一切都被淋得湿漉漉的。其他同学全部离开教室后，阿绿也还是以那副姿势默然不动。一会儿，从棉布上衣袋里掏出万宝路叼在嘴上，把火柴递给我。我擦燃一根给他点上，阿绿圆圆地撅起嘴唇，把烟缓缓地喷在我的脸上。喜欢我的发型？好得不得了。如何好法？好的，全世界森林的树通通倒在地上。真那样想，真那样想。他注视着我的脸良久，把右手伸出，我握住他，看上去他比我还要如释重负。阿绿把烟灰抖落在地板上，嗖地起身立起。吃饭去吧，肚子贴在一起了。阿绿说。去哪儿？日本桥高岛屋商店的食堂。干嘛故意去那种地方？隔些日子我就想去那里一次。于是我们乘地铁来到日本桥。也许从早上就开始下雨的关系，商店里空空荡荡，没有几个人影，整个店内充满着雨气味儿。店员也因无所事事显出无聊的神情。我们走到设在地下室的食堂，细细看了一遍陈列的样品。两人都决定吃盒饭。虽是午饭时间，但食堂里人并不挤。在商店的食堂吃饭，这可是相隔好久的事了。我一边说，一边端起几乎唯独商店食堂才能见到的光溜溜的白茶杯，喝了一口。我喜欢这样，阿绿说，觉得好像做了一件特殊事情。这大概同小时候的记忆有关。小时候很少由大人领着逛商店，我倒好像常逛，我妈喜欢逛商店的，真好，也谈不上好不好。我本来不乐意去什么商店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说的好是指在大人关怀下长大。哎，独子嘛，我说。小时候我就想好了，长大后一定一个人来商店食堂饱饱吃上一顿。阿绿说，不过也够无聊的，独自在这种地方毛毛草草吃顿饭，哪里能有什么意思？既不是特别好吃的东西，又乱哄哄的，让人心烦意乱。空气又糟，光是地方宽敞，但我还是时常想来这里。这2个月好难熬啊，我说。从你信上知道了。阿绿面无表情的应道，反正先吃饭吧，除此以外我现在考虑不了别的。我们把半圆形饭盒里的东西一扫而光，喝了汤，饮了茶。阿绿吸了支烟，吸罢一言不发的迅速立起，拿伞在手，我也随之欠身拿起伞。这回去哪里？我问。当然是去天台喽。来商店吃完饭往下，当然是去天台喽。阿绿说。雨中的天台一个人也没有，爱触用品柜台看不见售货员，小卖店和乘用物售票处也都落着卷闸门。我们撑着伞，在湿漉漉的木马、花木架、摊床之间散步。东京的闹市区中心竟然有如此荒凉的场所，我有些意外。阿绿说要看望远镜，我投进一枚硬币。他看的时候为他撑伞。天台角有一小块带凉棚的娱乐场，
摆着几台儿童游戏机，我和阿绿在里边一条歇脚凳样的矮台上坐下，观望远景。说点什么呀？阿绿说。总该有话说吧你。我并不想为自己辩护，不过上次我确实心绪很糟，头脑木木的，对好多事都心不在焉。我说，但见不到你后，我才深深意识到，只因有你，我才得以好歹坚持到现在。而失去你之后，我着实孤独的好苦。可你不知道吧，渡边君，由于见不到你，这2个月我是多么寂寞，度日如年。不知道，没想到，我惊讶地说，我以为你生我的气，所以才不见我。你这人脑袋怎么这么简单？我肯定想见你的嘛，我不是说过喜欢你的吗？我并不会随随便便喜欢一个人，或轻而易举的抛弃一个人，这一点你还看不出来？那当然是那样。不错，我是生你气来着，恨不得狠狠踢你180脚，还不是？好久才见一面，你却呆呆的只顾想着别的女人，看都不愿看我一眼。我就是生这个气。不过另一方面，我一直在想，恐怕还是同你分开一段时间为好，既是为把事情弄清楚。事情就是我同你的关系，具体来说，我已经渐渐觉得同你在一起很有意思，较之同他相处，你不认为这无论如何都不合情理，都有欠稳妥？当然我是喜欢他，虽然他多少有点固执偏激，有点法西斯，但优点也多的是，而且一开始我也是经认真考虑才喜欢上他的。但是对我来说，你这人总像有些与众不同，和你在一起，我感觉再称心如意不过。我信赖你，喜爱你，不愿放弃你。一句话，自己对自己都逐渐没了主意。这样，我就去他那里开诚布空的商量，看如何是好。他叫我别再找你，说如果再找你，就得同他一刀两断。那怎么办了？和他断交了？利利索索的。说着，阿绿把一只万宝路衔在嘴上，用手划着火柴点燃，猛然吸了一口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阿绿吼道，你脑袋是不是不正常？又懂英语假定式，又能解数例，又会读马克思，这一点为什么就不明白？为什么还要问？为什么非得叫女孩子吐口？还不是因为我喜欢你超过喜欢他吗？我本来也很想爱上一个更英俊的男孩，但没办法，就是相中了你。我想说句什么，但喉头似乎有什么东西堵着，一时未能出口。阿绿把烟扔进水里，喂，别阴沉着脸，叫我看着难受。你放心，知道你另有心上人，我什么都不指望。不过抱一抱我总可以吧？这2个月我也是真熬得够呛。我们在娱乐场后头撑伞抱在一起，身体紧紧贴住，嘴唇急切切的合拢。他的头发，他的牛仔夹克领口都散发出一股气味。我不由想，少女的身体是何等柔软，何等温暖。隔着一层夹克衫，我胸口明显感到了她的乳房，觉得自己确实好久都未曾接触过如此充满生机的肉体。上次和你见面那天夜里，我就跟他说了，就此各奔东西。阿绿说，我非常喜欢你，我说，打心眼里喜欢，不想再撒手。问题是现在毫无办法，进退两难。因为那个人，我点点头，告诉我和他睡过，只一次，1年前。那以后再没见面？见了2次，但没干。我说，那又为什么？他不是喜欢你吗？无可奉告。我说，
情况极为复杂，千头万绪，而且由于天长日久，实情都渐渐变得模糊不清。不论对我还是对他，我所知道的只是一种责任，作为某种人的责任，并且我不能放弃这种责任，起码现在我是这样感觉的，纵使他并不爱我。我可是有血有肉、活生生的女孩。阿绿把脸颊擦在我的脖颈上说，而且现在就在你的怀抱里表白说喜欢你，只要你一声令下，赴汤蹈火都在所不惜。虽然我多少有点蛮不讲理的地方，但心地善良正直，勤快能干，脸蛋儿也相当俊俏，乳房形状也够好看，饭菜做得又好，父亲的遗产也办了信托存款。还不以为这是大拍卖？你要是不买，我不久就到别处去。需要时间，我说，需要思考、归纳、判断的时间。我也觉得对不起你，但现在也只能说到这里。但你是喜欢我，是不想再撒手吧？那当然是的。阿绿离开身子，动情的一笑，看着我的脸。那好，我等你，因为我相信你。他说，只是要我时就只要我，抱我时就只想我。明白我说的意思？明白。还有，你对我怎么样都可以，可千万别做伤感情的事。在过去的生活里，我已经被伤害得够厉害了，不想再受下去。我要活得快活些。我搂过阿绿，吻着她。还不快把那破伞放下，拿2只胳膊紧紧搂住。他说，放下伞，不淋成落汤鸡了。管他什么落汤鸡，求你现在什么也别想，只想死死抱住我。我都整整忍耐2个月了。我把伞放在脚下，顶着雨，把阿绿紧紧搂在怀中。唯有车轮碾过高速公路的沉闷回响，仿佛缥缈的雾霭笼罩着我们。雨无声无息，执着地下个不停。我们的头发已被彻底淋透，雨珠如同泪珠一般顺颊而下。他的牛仔布夹克和我的黄色尼龙风衣全被染成了深色。能到避雨的地方去吧，我说，去我家，家里谁也不在，这样非伤风不可，100%。瞧，咱俩活像从河里游过来的。阿绿边笑边说，痛快。我们在毛巾柜台买了条大号毛巾，轮流进洗手间擦干头发，之后乘地铁来到他的明河谷公寓。阿绿马上让我淋浴，然后他才进去。我穿上他借给我的浴衣，等待衣服干好。他自己换上马球衫和裙子，2人在厨房餐桌上喝咖啡。讲讲你的事儿，阿绿说。我有什么事儿？你讨厌什么？讨厌鸡肉、性病和饶舌的理发匠。此外，4月孤独的夜晚和香花边的电话机照。此外，我摇摇头，再想不起特别的。我的他，以前那个他，讨厌的东西多得很。例如，我穿超短裙了，吸烟了，美喝必醉了，出口脏话了，讲他朋友不好了。所以，如果在我身上有你讨厌的，尽管提出，能改的我改就是。没有什么，我想了一会儿，什么也没有，真的。你穿的我都喜欢，你做的、说的，你走路的姿势，你的醉态，我通通喜欢。这样下去真的可以。也不知道让你怎么改好，索性就这样好了。喜欢我喜欢到什么程度？阿绿问。整个世界森林里的老虎全都融化成黄油。阿绿略显满足。能再抱我一次？我和阿绿在他的房间的床上相拥而卧，我们边听雨滴声，边在被窝里亲嘴。
接着从世界的构成一直谈到主机段的软硬度，简直无话不谈。下雨天蚂蚁到底干什么呢？阿绿问。不知道，我说，估计是打扫洞穴或是整理贮藏物什么的吧。蚂蚁很勤快。那么勤快为什么还不进化？为什么从古至今一直是蚂蚁？说不清，大概身体结构不适合进化，同猿猴相比。想不到你也有这么多一问三不知，阿绿说。我还以为渡边七人大凡世事无所不通呢。世界大无边，山高海又深。说罢，阿绿把手从我的浴衣下摆伸进去，并息道：喂，渡边，可别见怪，老实说真的不成。这么大，开玩笑吧，我叹息一声。是玩笑，阿绿呲呲笑着。不要紧，放心好了。阿绿缩进被里，摆弄了好半天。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他同直子手的动作相当不同，两者都充满温存，妙不可言。然而总有的地方相异，使我觉得是在经受迥然有别的另一种体验。喂，渡边君，又在想别的女人吧？没想，我撒谎道。真的，真的。这种时候可不许你想别的女人，想不成的，我说。傍晚时分，阿绿去附近买东西，做了晚饭。我们坐在厨房餐桌旁喝啤酒，吃炸虾，最后是吃青豆饭。吃的饱饱的，造的多多的。阿绿说：我替你好好排放出去。多谢。我嘛，知道好多好多方法，从开书店时从妇女杂志上学来的。跟你说，妇女怀孕时干不成那事儿，为了使丈夫那期间里不在外头胡搞，就搜集各种各样的处理方法，也确实有很多方式。感兴趣？感兴趣，我说。离开阿绿后，我乘上电车回家。车中，我打开从车站买的一份晚报，但我还沉浸在思虑中，一行也读不下去，读了也不知所云。我目不转睛地盯着报纸莫名其妙的版面，继续思索以后自己将何去何从。我周围的环境将出现何种变化？我不时感到世界的脉搏在我身旁突突悸动不已。我喟然长叹，旋即合上双目。对于今天一整天的所作所为，我丝毫不觉后悔。倘若能再过一次今天，我深信也必然故伎重演，仍在雨中天台上拥抱阿绿，仍被浇成落汤鸡，仍在他床上被其手指疏导出去。对此，我不存在任何疑问。我喜欢阿绿，他肯重新投入我的怀抱，使我感到乐不可支。若同他结为伴侣，想必能相安无事。而且，正如他自己所说，她是个有血有肉的女孩，那热乎乎的身体就在自己的怀中。作为我，何尝不想把阿绿剥得精光，分开下肢，进到其温暖的缝隙中去。为克制住这种强烈的冲动，我不知做了多大努力。当他握住我的手指缓缓移动的时候，我实在不能加以制止。我渴求他，他也渴求我，我们已经在相爱。是谁能制止得住呢？是的，我是爱阿绿，这点恐怕更早些时候就已了然于心，只不过自己长期回避做出结论而已。问题在于，我无法很好地向直子解释这种局面的发展。若其他时期倒也罢了，而对眼下的直子，我根本不可能说我已喜欢上别的少女，更何况我仍在爱着直子。尽管爱的方式在某一过程中被扭曲，难以思议，但我对直子的爱却是毋庸置疑的。我在自己的心田中为直子保留了相当一片未曾染指的原地。我所能做的就是向玲子写一封毫无保留的信。
我回到住处，坐在檐廊下，眼望夜幕笼罩下的雨中庭园，头脑中推出几排词句。于是我开始伏案直书。我不能不向您写这封信，这封对我来说万般痛苦的信。写罢开头，我大致叙述了我同阿绿迄今为止的关系，以及今天两人间发生的事。我爱过直子，如今仍同样爱他，但我同阿绿之间存在的东西带有某种决定性，在其面前，我感到一股难以抗拒的力量，并且恍惚觉得自己势必随波逐流，被迅速冲往遥远的前方。在直子身上，我感到的是娴静典雅而澄澈莹洁的爱，而阿绿方面则截然相反，它是立体的，在行走，在呼吸，在跳动，在摇撼我的身心。我心乱如麻，不知所措。这绝非自我开脱，我自以为生来至今始终以诚为本，对任何人也未曾闻过是非，时刻小心不误伤任何人。然而到头来，自己反被抛入这迷宫般的境地，我全然不知何以如此。我到底应该怎么办呢？这点我只能同您商量，此外别无他人。我贴上速递邮票，当天夜里把信投进了邮筒。玲子的信到来是此后的第6天。恕不客套，首先报告好消息，直子好转的听说比预想的快。我和他通过一次电话，听起来他说话已清楚多了，很可能短期内返回这里。其次是关于你的，依我之见，你大可不必把许多事情想得那么严重。爱上一个人是难得的好事，倘若的爱情是真诚的，谁也不至于被抛入迷宫，要有自信。我的建议非常简单。第一，如果你被叫阿绿的那个人所强烈吸引，你同他坠入情网便是理所当然的。这或许一帆风顺，也可能一波三折。所谓恋爱本来就是这么回事，一旦坠入情网，一切听之任之，或许不失为自然之举。我是这样想的，这也是真诚的一种表现形式。第二，至于你是否同阿绿发生性关系，这纯属你自身的问题，我不便表态。最好同阿绿畅所欲言，以得出可以接受的结论。第三，此事请瞒着直子，如果到了非对他挑明不可的地步，届时再由你我两人考虑万全之策。所以你暂时不要透露给那个孩子，交给我处理好了。第四，过去你在很大程度上是直子的精神支柱，即使你不再对他怀有作为恋人的感情，你能为直子做的事也应当还是有很多，所以你不必把一切都看得那么严重。我们，这里的我们是对正常人和不正常人同而言之的总称，是生息在不完全世界上的不完全的人，不可能用尺子测量长度，或用分度器测量角度，而如同银行存款那样毫厘不爽的生活，对吧？对我个人感情而言，阿绿倒像是个非常可贵的女孩，你为她倾心这点从信上也看得一清二楚，而你对直子的一片痴情，我也了然于心。这并非任何罪过，只不过是大千世界上司空见惯的事。在风和日丽的天气里，荡舟美丽的湖面，我们会既觉得蓝天迷人，又深感湖水多娇。二者同一道理，不必那么苦恼。纵令听其自然，世事的长河也还是要流往其应流的方向，
而即使再竭尽人力，该受伤害的人也无由幸免。所谓人生便是如此。这样说未免大言不惭，你也到了差不多该学习对待人生方式的年龄。有时候你太急于将人生纳入自己的轨道。假如你不想进精神病院，就要心胸豁达地委身于生活的河流，就像我这样孱弱而不健全的女人。有时都觉得人生是多么的美好，真的。所以你也务必加倍追求幸福，为追求幸福而努力。当然，我也很遗憾未能得以参加你和侄子的喜庆婚礼。然而归根结底，又有哪个人能明白什么算是喜庆呢？因此你无需顾忌谁，如若你认为可以获得幸福，那就及时抓住机会。以我的经验来看，人的一生中，这种机会只有2-3回，一旦失之交臂，一辈子都将追悔莫及。我每天都在没有任何听众的情况下弹吉他，这的确有点百无聊赖，也不愿过下雨的黑夜。真想什么时候再次在有你和侄子的房间里边吃葡萄边弹吉他。就此搁笔，石田玲子，6月17日。